风有哪些特点？针对风的这些特点，我们该如何预防与医治呢？敬请关注翟双庆解读《黄帝内经》第2部第4集《神行百变的风》。人体的关节如果患上了风病，到底会有多么严重？疼得特别厉害的时候啊，是一夜一夜睡不着觉。感冒好了之后，为什么依然会咳嗽？这风邪完全被去除了吗？没有完全去除，残留在我们的咽部。中医认为，风应该怎样分类呢？不管是外风还是内风，它都具有一个挺鲜明的特点：时发时止。风疹病人在生活中应该注意些什么呢？强调作息时间的规律，强调多运动运动，对这个疾病才有所帮助。小孩子发热、咳嗽、神昏，我们该如何缓解？淡豆豉、山栀，就这种炒栀子呀，就用一些我们讲是清清上阳之品，解表之品。《黄帝内经》认为，风为百病之长，风为百病之始。在日常生活中，由于风的入侵，我们的身体会有各种疾病产生。那么，当风侵入人体后，我们的身体会出现何种病变？我们又该如何及时的医治呢？北京中医药大学翟双庆教授带您进入神奇的中医世界，为您精彩解读《黄帝内经》第2部第4集《神行百变的风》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上集呢，我们谈到了风为百病之长，风为百病之始。实际上，这是由于风的性格特点所决定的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谈一谈风的性格特点。在这里，我们先看一首小诗，它是这么写的：解落3秋月，能开2月花。过江千尺浪，入竹万竿斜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个东西它能够使秋天的树叶落下，又能够使春天的鲜花开放。过江的时候可以使江面掀起大浪，进入到竹林以后可以吹的这个竹子歪歪斜斜的。这个谜底恐怕大家很容易猜出来，这是什么呀？这就是风。这个风啊，好像无所不能，无所不在。那么我们首先看一下，风我们能感觉得到，我们能摸得着吗？可能摸不着。风是无形的。有这么一个戏剧叫《杨八姐游春》，说宋朝的仁宗啊，让包大人陪着去游园，突然看见了美貌的杨八姐。回朝以后啊，仁宗啊被这个八姐的美貌所打动，一心想娶她，这样就让包大人找到杨府下聘礼嘛，就要娶杨八姐。这样佘太君就比较为难了。佘太君呢，一方面呢不太想让杨八姐入宫，但是呢又不能得罪皇上啊，得罪皇上就有点欺君之名啊，怎么办呢？佘太君就开了一个礼单。这个礼单当中就有一条，叫做什么呀？叫做清风3两。这怎么称啊？这个风能称吗？你说这个3两风到底是多少？怎么给？就是权倾天下的皇帝他也办不到啊，他也弄不出来这个清风3两啊。我们说风啊，实际上我们说是一种自然现象，这是由于什么呀？由于太阳啊照射在我们地球表面，地球表面受热不匀，有些受热膨胀的这样的空气就往上走了，那些冷的空气就插过来了。
那么上升的这些空气呢，上到上边以后，受到冷却，重量又重了，它又下降了，又回来了，就这样循环往复，所以空气就开始流动起来，这就是所谓的风。你看这样的风，有形吗？也没形。你说你拿些东西去称称它的重量，可能也就很难做到了。也正是由于这个呀，所以风才有了一个特点，就叫做什么呀？叫做扇形。有一个美国人，他呀在1805年就制定了一个风的等级，说这个1级风啊，又称作什么呢？软风。它能够把烟给刮吹了，就是烟可以标志着风的方向，但是我们所说的这种风向标却可能不动。说海边的渔船，它可能却不能动，刮不动它。那么这个风力的大小，多大速度呢？一般来讲是每秒啊在0.3米到1.5米之间，这称作1级风。而8级风呢，就不是这样了。8级风就在于每秒17米左右到20米这个之间，这就称为8级风了。而等到12级风，那就是每秒在30多米了。1934年，美国的华盛顿山天文台测到的这个风力，最大的风力是多少呢？是每小时372公里。而另外有一次，在1999年，在俄克拉哈马州一次龙卷风当中，测到这个风力有多大呀？说每小时啊达到了513公里。你想想这风速已经多快了。由此我们也可以看到，这个风的速度是很快的，而且可以飞快地转移自己的阵地。其实这就是它一个特点了。那风居无定所，善于走窜。实际上啊，我们正是根据风的这么一个性格特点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运用到我们中医当中来。有人说中医怎么来诊断疾病，怎么来认识疾病？实际上这就是一个方法，也就是说，用观察自然界的这些现象，从里边总结出来道理，把它运用到我们人体当中。那既然你这个风啊居无定所，善于走窜，那么中医就看人体疾病了。如果具有这样特点的病人，具有这样特点的症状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定为什么呀？是风为病。风病是指具有风一样的特点的病症，善于转移到全身并引发其他疾病。那么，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体感染风病后会出现哪些症状？针对风病的这些特点，中医又有哪些治疗原则呢？我曾经也治疗过一个小伙子，那小伙子岁数不太大，也24岁吧，就是身体疼，而且这个疼啊，真是我刚才所说的居无定所，善于走窜。从肩关节、肘关节、腕关节，到这种髋关节、膝关节，这个足的这种踝关节，各个关节乱窜。今天是这个关节疼，明天是那个关节疼，有的时候一疼呢就是什么呀，2、3天，有的长一点4、5天，疼的特别厉害的时候啊，是一夜睡不着觉，查不出原因，不知什么原因。中医认为，他这个疼是固定在一个地方吗？不是，此起彼伏，居无定所，所以是一种什么象？是一种风象。另外还见过这样一个妇女，这是一个农村妇女，也是刚开始关节疼痛，然后呢到卫生院呢，吃了点药，也吃了点西药，症状呢缓解了，缓解以后呢又到地里去劳动了，就没有坚持治疗，结果疼痛又发生了，也是
各个关节乱窜乱走的疼。到找我看病的时候，身体已经有点佝偻了，腰都有点直不起来了，疼痛难忍。其实这两个病例啊，我们都认为是风为病，在中医当中可以把它称为叫行痹。说起这个痹是闭阻不通吗？实际上行痹也就是指我们的气血流动不畅，导致什么呀？肢体疼痛，而且呢，这种疼痛呢，善于走窜，痛无定处，称为行痹。痹，《内经》当中，它分了好几种，有行痹，有痛痹，有浊痹。实际上，痹怎么产生的呢？《内经》当中专门有一篇叫做《素问痹论》，风寒湿三气杂治，合而为痹。也就是说，风邪、湿邪、寒邪这三种邪气呀，杂质嘛，混杂在一起，治是指侵犯人体嘛，合而为痹。跟人体内在的这种逆乱的营卫之气相合，也就是说呀，这风寒湿三气杂质啊，侵犯到人体，如果你人体里边的营卫之气不调和的话，很可能就产生痹症了。当然，如果说是你人体的内在的营卫之气比较调顺的话，和谐的话，可能就不会产生痹症。因此，治痹它当中有一原则，不仅仅要去除外在的风寒湿三气，而且要调节内在的营卫之气，这是它的一个原则。那么，在风寒湿三气杂合侵犯到人体的时候呢，看看这三种邪气谁胜。如果是风气生的，就称作行痹了。风气生的什么特点呀？风是居无定所嘛，游走串通嘛，所以风气盛者为行痹。这个行就是游走嘛。原因是谁呀？原因就是风。那么这个风是盛的，是称为行痹，所以这行痹又称作风痹。如果说是寒气盛的呢，就称为痛痹了，那就以疼痛固定不移为它的特点了。其中湿气盛的呢，就称为浊痹了。浊痹就是沉重啊、麻痹不仁呀，就具有这样的特点了。因此，我们讲对于行痹这样的病人，主要的病因是什么呀？是风，所以应该祛风通络为主要的治疗方法。当然了，你要调和内在的这种逆乱的营卫之气了。那么风除了有善行这样的特点，它还有一个什么特点呀？《黄帝内经》当中有讲了，风者善行数变。数变，数就是多次呀，特别频繁的呀，变化，所以我们也可以叫做什么呀？你也可以称为风善于变脸，善于变化，自身就善于变化。说到变脸，可能很多人都看过川剧，它当中就有一个什么呢？变脸的戏法。你看啊，它这个变脸怎么样呢？说这个头啊稍微一动，黑脸就变成红脸，再一动，红脸变成了白脸。你想象得到吗？它怎么它就一动它就变出来呢？这里说一个是变化之快，难以预料；再一个它什么时候变，你难以预料，你不知它什么时候它就变了，可能一转身就变了。可能就看着你，你认为它就在你眼前的变不了，结果它这个脑袋一晃，它又变出来了。变化之快，难以预料，什么时候变，你难以预料。其实风自身也是有这样的特点。我们说风，有人说风是有感情的，
是不是这样啊？你看看我们春天之风，哎，非常的柔和。如果下点雨，春风夹杂着细雨，飘飘洒洒，让人感觉到特别的舒服。所以你看，有人又这么讲，叫做风过千山秀，又绿江南岸。春天之小风啊，可以吹醒了我们那个冬眠的那些杨柳啊。我们讲这是春风，是风欢欣的时候。那么风有发怒的时候吗？苏轼的《赤壁怀古》当中又称作叫什么呢？乱石穿空，惊涛拍岸，卷起千堆雪。这是说发怒的风。这么说来，风实际上是一个性情中的，那想哭就哭，想笑就笑，有它温柔的一面，有它和煦的一面，又有它怎么样暴力的一面。这都是风的一些不同情况，也就是说，它是怎么样千变万化的，有的时候是你难以琢磨的，难以预测的。所以《内经》把风称作什么呀？硕变，变化多样，变化多端。实际上，从这里我们可以总结出来，风它这么多变化，你可以理解为什么呀？风大风小，突发突止，时大时小，这是它的一些性格特点。感冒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但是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发现，在感冒症状消失之后，我们的嗓子依然会感到不适，并且常常伴有难以抑制的咳嗽。那么在中医的临床观察中，这种症状也与风有关吗？我们又该怎样对症下药，加以医治呢？那么正是由于风有这样的特点，因此古人在认识风的这样特点以后啊，把这个思维啊又运用到了病人的症状上。说如果病人有这样的症状，突发突止的现象，就可以给他定为是风为病。在临床上，我们这样的体会很深，我们日常老百姓也都有。说的这个感冒以后，症状没了，也就是说鼻塞呀、鼻堵啊、流鼻涕呀、身上发热呀、恶寒呀，这些症状可能消失了，留一个毛病，就是嗓子痒痒。感冒以后2个月甚至3个月以后，这个症状还不去，一痒痒就怎么样呢？一发不可收，必须要咳，非得咳个痛快才行。有的尤其是白领，这个时候特别痛苦，找到我们就说，因为他那公司呀，好多人在一个大厅里来办公，人都比较安静的，他这一咳嗽怎么样呢？抑制不住，想怎么抑制也抑制不住，非得跑出去找个什么呀厕所，或者到楼外，非得猛咳一顿，劲儿过去了，可能才算了解。不咳的时候，不痒的时候，一声也不咳，没事；咳的时候，一发不可收。他也问过很多人，说怎么治啊？有人就给他支招嘛，说你吃点熬点梨皮喝，要不然就把那个梨呀给掏空了，把核给去了，里头搁点冰糖，然后怎么样呢？蒸一蒸去吃。要不喝点什么止咳糖浆，哎，等等等等，怎么吃也不好。实际上这就是一种什么情况啊？你看，是一种突发突止，它实际上是由于感冒，风邪侵犯了人体，这风邪完全被去除了吗？没有完全去除，残留在我们的咽部。这样，风发作的时候，就产生了痒痒、咳嗽，就是一种刺激嘛。不发作的时候没事，时发时止。那么这个时候的治疗，你就应该仍然用祛风的方法给予治疗。但是你想啊，这风为什么这么长时间在人体还去不掉呢？说明你人体的正气
也不是很足，所以这个时候去这风，一方面用祛风的药，另一方面就要鼓舞你的正气，把风给去出去。我还有一个病人有这么一种现象，这个老太太呢是70岁了，跟老伴儿呢经常遛弯儿。有一次啊，俩人遛着弯儿，在公园里说着话，溜着，突然老头旁边没人了，老头在跟人说话，没了，见不着老太太了。回头一看，结果这老太太呢是站在后边不走了，发愣、发呆，站在那儿了，不动窝了。老头回来叫他说：“你怎么了？”这他才醒过神来，继续跟着老头一边聊天一边走。刚开始呢是偶尔的在散步的时候发生，后来呢在家里坐着沙发谈天的时候也有时候发生，甚至看电视的时候有的时候突然就不动了，眼睛就发直了，谁叫跟谁说话也说不了了。那么过几秒钟，有的时间长，有的时候过将近1分钟，这劲儿才过来。实际上也是一个突发突止。你看啊，实际上我刚才所说的这2个病例啊是不一样的。前者是一个什么呢？是一个外风，也就是说，风是从外而入侵犯到人体的，我们称作是外风，是外邪。而刚才我说这个老太太呢，一般来讲，我们现在诊病呢，认为它是内风，是由于肝属木主风，是有点肝风内动所导致的。但不管是外风还是内风，它都具有一个挺鲜明的特点，时发时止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称为一种什么？是风为病。不过对于外风，我们应该疏散；对于内风，我们应该怎么样呢？平息。二者治法上是有很大的区别的。这是风的一个特点。另外，风还有一个特点是什么呀？时轻时重，也就不是老这么去发作的。那有的时候是轻一些，有时候重一些。这个我一说风疹，大家可能有的人知道，就是我们所说的风团嘛。一抓就起一片，这一片呢肯定是高出皮肤，又红又痒，所以呢医学上管它叫什么呀？叫荨麻疹。实际上呢，有人把这个字呢认为应该读荨，是荨麻疹，因为这个荨麻实际上是一种草本植物，就是长在我们这个河边啊，什么有水旁边的这些地方啊，这是一种有毒的，可以引起人过敏的。它那个叶儿旁边啊有那种毛刺儿，它一沾上人以后啊，可以使人产生过敏，尤其是可以使人皮肤上来一条红道子，然后又疼又痒。所以有人把这个产生又红又痒，有的时候出现，有的时候就没了，这个病呢就称作荨麻疹了。在1993年，我去新疆，在天山上，那时候游玩，我碰见过一次。当时穿着凉鞋，穿着袜子，碰见这种荨麻草了，结果导致虽然穿着袜子，但是脚上还是捋了一条子，那真是高出皮肤，又疼又痒。当地人跟我说，这还不厉害，说这荨麻草还是不太厉害的。有一种厉害的叫做什么呢？叫做马鞭草，在北疆那边可以见到。这马鞭草说你穿着裤子，它挨着你，它就像用马鞭抽了一鞭子似的，那是非常厉害的。有时候我想，有人说呀，说中草药治病，说没效，我感觉真不是这样。大千世界自然界当中，有些草啊毒性非常强，所以中医特别强调这种以毒攻毒，以毒
灸偏。草药当中，有的时候作用是巨大的，我们要给予重视的。我为什么说这荨麻疹呢？因为见过这么一个病人呀，她是40来岁的这么一位女士，反复的全身的那种周身的那种瘙痒，伴有那种什么呢？红斑红肿这么起来，也是痛苦难忍。当然了，它是一种反复发作，不是说的这个老这样。有时候轻的时候呢就没什么事儿，一劳累了，或者是喝一些酒了，症状就出来了。所以到我这儿来那天呢，他是头一天跟人喝完酒，结果呢症状又加重了，皮肤这个地儿也红了，也痒痒，老想去抓，就这么一个病人。然后呢跟我说呢，是不是我这个免疫力低了，所以才发生这样的病呢？如果这样的话，是不是我应该吃一些肉类的，什么加强一些营养啊，提高我免疫力，尤其用一些食疗的，你能不能帮我指导指导啊？我就给他说了这么一件事儿。在清代呀，光绪帝的瑾妃，她实际上就是珍妃的姐姐，人呢稍微胖一点，所以有人又把她称为呢是胖娘娘。哎，人性情比较温和，而且喜爱美食，经常也让人上天福号去弄一些酱肘子作为佐餐，比较讲究吃嘛，也喜欢吃肉。还有这么一个病，脸一招风就起一些什么呀？风疙瘩。所以好多太医在给他治，尤其是据这个清宫医案当中来讲啊，这个瑾妃呀，经常自汗，面部呢经常起一些风疙瘩，十分痒，一病起来呢，心情就特别烦躁，而且呢还容易怎么样呢？烧心啊，呕吐啊，还有这样的症状。其实瑾妃的这个病呢是有风，体态比较胖，又有点湿，还有点热，她也喜欢吃肉吗？实际上是一种风、湿、热这几种邪气混杂在一起所导致的。那你说瑾妃不养尊处优啊，不吃好的呀，她怎么也能得这种病啊？所以我就跟我这位病人说，并不在于你是不是吃一些什么，多吃一些什么肉啊，用点什么食疗啊。实际上我们讲这种病人，当然过食辛辣这是不行的，还是要讲究一些清淡，强调作息时间的规律，强调多运动，对这个疾病才有所帮助，才有好处。那么对这样的病人呢，我们也都知道了，他既然是风为病嘛，还是应该祛风凉血去进行治疗。小孩子身体的免疫力较弱，容易感染疾病，一旦病发，常会出现头晕、发热、咳嗽等症状。如果没有及时治愈，病情就会迅速恶化，严重的情况下甚至会导致昏迷。那么，针对这种危害性极大的风病，我们该如何应对呢？请继续收看神行百变的风。另外，我刚才实际上提到一个风善行、硕变、时大时小、突发突止，实际上这里又暗含着它一种什么病变性格呀？是比较韧性，也就是说，它自身的变化呀是特别的迅速，因此它也具有一种起病急、变化快这样的特点。一般来讲啊，我们说风夹杂着其他的邪气，侵犯人体之后，容易变化。你包括咱们感冒的人，有的你也能够看到，上午呢可能是流着清鼻涕，鼻涕怎么样
堵了；如果咳嗽的话，是一些稀痰啦、白痰了。到了下午了，可能就变成什么了？变成了嗓子疼了，鼻涕就不是清鼻涕了，变成黄鼻涕了，咳出一点痰来呢，那一种黄痰了，这就有点怎么样呢？有点变热了。那么前者没变热的时候，你可以用点去风寒的。如果变热以后，可能就变成什么了？变成热性的了，你就应该加一些什么呢？清热之品去进行治疗了。这个也就是它变化比较快。实际上呢，在这里呢，我还想强调一个，就是风邪变化比较快这么一个特点。这里呢，我谈一下这个风温。风温呀，实际上是风邪夹杂着这种温热的邪气侵犯人体。这个呢，在中医的温病学派或温病学说里头强调的比较多一些。它叫做什么呢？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，逆传细胞。这实际上说的是一个什么呢？相当于我们西医所说的，尤其是一些流脑、病毒性脑炎是这一类的。说温邪上受，这里的温邪指的就是风温之气，风邪带着夹杂着温热之邪，上受，从上边侵犯人体，上边侵犯人体，它这里强调的就不是从皮毛而入了，而从口鼻而入了。侵犯到人体，首先犯谁呀？首先犯肺，因为肺中医讲是主外的嘛，主皮毛的嘛，主外的嘛。首先犯到第一层，也就是肺胃。接着就从肺胃就怎么样呢？就传遍了，传遍到哪儿呢？就逆传心包。就到了心包了。我们说心是主神明的呀，所以这种疾病刚开始是一个什么呀？是一个恶寒呀、发热呀，是这样的症状。结果接下来就是一个神昏、说胡话、昏迷，就是这么一种症状了。所以这就叫做逆传心包了。这个病是比较凶险的，是比较厉害的。我们学校呢，原来有位老先生叫赵少勤，赵少勤老，他呢是御医的后代，在我上学的时候还给我们讲过课。他的这个北京腔啊，比我还要浓，一直给我们讲课就这么说，说的我今天给你讲点真的，你老记着。当时就给我们讲过这样的病例，说一小孩姓李的这么一个小孩，就是从发热恶寒又有点咳嗽，就从这样的一个表症，几天之后迅速就转移到了一个什么呀？神昏的状态，昏迷了，说话也说不了了，呼之不应了，而且还有点抽风了，是这么一种状态了。在赵老看病之前，家里人呢就给他服用过这种宫牛黄丸、紫雪丹、治保丹，这个中医称之为什么呀？高热的三宝嘛，这三宝都给用过了，管用不管用呢？还是没管用，还是发烧，高热不退，然后这个大便呀也是几天了也没有大便，吃了这个通大便的药也没管用，于是呢，他们就请宣武医院的大夫进行会诊，会诊的结果得出一个诊断，叫做什么呀？叫做病毒性脑炎。所以家里呀就辗转反侧，就找到了这个温病大家，就我说的我们这个学校的赵少勤老，就把赵少老给请过去了，让赵少老看。赵少老就开了一个小方，
你要说这个小方有什么药啊？实际上我们现在看来很简单，就是用了点什么呢？淡豆豉、山栀，就这一种炒栀子呀，点前胡、八叶，就是枇杷叶呀，用点什么呢？杏仁儿，就用了一些我们讲是清清上扬之品、解表之品，就用上去了，很便宜还不贵。让赵少老一说呢，这个时候就应该给他怎么样呢？给他宣散、开瘀。这个时候实际上也是给体内的风温之邪以出路，让它出去。这实际上也就是赵少老提出的治疗风邪的所谓的透法，给它透出去，小药一吃，几副药，这个病人过来了。当然了，这个疾病我们说啊，是病情是非常凶险的。如果真有这样的疾病，还是要紧急的送往医院，给予治疗。总的来讲呢，我们讲风是无形的，有一特点是什么呀？是无孔不入，而且风是善行的，所以我们讲它是居无定所，而且它是变化多端的。当然，我们讲风也是非常韧性的，所以总体来说，风的特点是个什么特点呢？是一个善行硕变，是一个这样的特点。我们呢，只有尽可能的去了解它，我们才能够很好的去对风病进行治疗。那么风呢，除了具有善行硕变这样的特点，还有什么特点？咱们下次再说。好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